请问你们脖子的台语怎么讲？我会念，好难哦。安棍吗？安什么安棍是不是？安棍，我不晓得。不完整，不完整。安棍不完整。马 Q， 恰恰。哪里很冷？感觉很像。曾宇凡，脖子脖啊。欢迎安棍呐。安棍呐，安棍不是吃的吗？真的？那你说。阿妈棍，真的假的？真的，阿妈棍，阿妈棍吃的，脖子是阿妈棍，对。那阿棍那是我刚念的，不是哦。其实阿棍那跟阿妈棍事实上都对，同一个，对，都对，因为阿棍那讲的是它是腔调不一样，所以有一个应该算是南部腔或北部腔的问题。阿棍那跟阿妈棍都对。你用的这个字应该是要跟先生调情，说你觉得我的脖子性感吗？对，好来。喂，外行星，你看我阿妈棍，有性感不？拜托你，我伊，他出伊，跑出英文来。这个走位的咖啡，我们要听王以璐唱一首。王以璐好适合唱这首歌哦，为什么？因为你也是走位的女人。乱唱。那我要换唱给好了。好了，你要唱哪一段？那我先唱哦。好，欢迎王以璐。外头又搁轻轻叫你的名字，好低沉，是不是我生活唯一的滋味？脚步声来来去去，拢是等待的你，搁一杯想你。好差哎！你穿的是新的伞兵的衣服吗？你的降落伞到底藏在哪？这里好不好？加站，车站，加站，车站，可以哦，可以。好，欢迎马 Q。火车已经到车站，阮的心都已经暗。看人看起来切人，切是想啥人？他说：“他说西安的人，西安的人，西马的人。他说西安的人，还有他整个月台边都是唱国语。而且，请问看人欢喜到底来接谁呀？你刚才他有说来找人吗？是来接的，什么来接的，还是接人？接人，接人，接人，接亲，接亲人，接亲人。你唱月台边依依难舍。”我台币，我台币一难舍。哎，别走，他直接把它唱成国语的舍嘛，怎么唱？他看不懂。舍，难舍啊，难舍。又讲脏话。我台币一一难舍，是脏话。最九弯十八拐的台语歌是什么？比较简单的那个，那北波丹有听过吗？白牡丹，白牡丹，笑纹纹，我已经转了好几个音了。哎呀，是，因为听过。厉害，来你来，你给我第一个音，白。
挑战看看，你们唱京剧耶！京剧的人会，京剧很会，京剧很会转呢，有点 R&B 的感觉，有点像 R&B 一样。夜幕淡秋分，是不是？我刚才觉得小燕是那个不晓得是哪里来的白牡丹，对，她的很古怪，完全古怪，她完全不搭调。可是你不是会唱舞女吗？我会，可是因为这个旋律我比较不熟悉，所以一开始没办法上手。所以你舞女看看。和尚一趟了解，做不到未必爱。啊啊拉丢巴塞，也是给个酒嗨嗨。哎呀！哎呦！你最后要和谈吗？恭喜你啦！恭喜。喂，阿妹吗？不好意思，我们以后不会再唱。你唱歌完全没有起伏哎。歌不是应该有一点愤怒还是挑衅的语气吗？是不是应该是这种感觉啊？就想说唱可爱版的。所以你每个歌都可以唱成可爱版吗？可以。那听海也可以唱成可爱版吗？可以啊，我要听。听海哭的声音。走音走。你要开心的歌，你一定要有笑的那个嘴型，你是不是没办法拉长音？如果是要开心的话，对，比较小孩没有悲伤的歌吗？有啊，两只老虎捏到悲伤，我们不是有讨论过？所以两只老虎唱的时候，为什么还是笑着唱的？就幸灾乐祸。就儿童台都是两只老虎，这都不是悲伤的那种。他们想要粉饰太平，可是殊不知人生是很痛苦的。就是还好你不是儿童台主持，小孩都要哭死了吧？现在比较没有，现在几乎是没有那种，都是很多很像故事性的。现在就是真的开心的歌，是真的的开心的歌，或是有温馨的，就是跟妈妈、爸爸、家庭的。因为虎姑婆也是完全在恐吓小孩啊，这首歌。你说吃人的指甲的虎姑婆吗？那首歌你把歌词摊出来是很可怕的耶。对。然后他还一直在那边装可爱，可是他在吃掉你的小指头。真的，你有讲给小孩，你有讲给你小孩听吗？我就唱给我女儿听，然后女儿说：“妈妈，我不要，我好害怕。”张琪小姐，就是歌声的部分，这发音有到60分吗？如果他是儿童版，就不能苛求了。OK， 如果以唱歌，台语歌有那个心。心那个嘴巴要闭起来啊，不是心，你的心，心，你的心，我的心，好像大饭店。以前我不太会的，大饭店，大饭店，怎么都不对，大饭店，店也要闭起来，也要嘴巴闭口，就像 M 的音嘛，哎 ，M， 闭口。伤心酒店呢？伤心酒店。他闭两下，你有没有看到？哪里？他雄心酒店，真的。那你唱《伤心酒店》都怎么唱？第一个音，怎么唱啊？林丹没跟错。哎呀！怎么样？在救护车吗？一时接不上去。你这样唱的歌曲是什么路线的？加厚是。情歌、啊、那是小 S 的歌哎，应该大家都会唱吧？这很难考验出台语能力，因为这个太常听到了。可是你会唱的比原唱者更有感情吗？郑敬一，郑敬一，我是属于不会唱 Enga 那一型，而且我今天嗓子有点哑。郑敬一不是唱演歌的，他是故意好像是说说唱沧桑的那一种。沧桑的。哦，说唱的。You have 他想营造台语吟唱诗人的感觉。是你咱那老，找无人甲咱友好，我会陪你坐咱椅条，听你讲少年的时阵你有偌敖，穿好穿歹。One, two.
世事拢已经看透透，有啥人比你较重要？你的一生献乎阮兜，才知幸福是吵吵闹闹。等待转去的时阵若到，你就让阮先走。感觉好像痰要一直飙出来，尤其是那个让字啊，很难呢。你又不会讲台语，真的谁说慢话？还敢放屁怪？我要跟我玩，我比你喝咖啡嘞。那个，尤其那个让啊，你是在问候我妈妈？